回头的时候他们就已经 撞到了。我来这边就看到几件了，三四件有了。来多久？来，我上去年五月来。刚刚状况就是我们到达现场的时候，有一名男性啊，年约大概六七十岁，倒在地上。然后现场有一名女性，她是护理师，还有两名男性在协助帮忙做急救。然后我们去接手后，就发现检查的生命征象是无呼吸、无脉搏的。然后我们就立即在施予 CPR。然后她的头部应该是有外伤，因为现场地面有大量的血迹。